过分了。哎，我想问昨晚上有没有叫风给吹醒的？就是大晚上的吧，也不知道外头这是演封神呢还是演哪吒呢？哎，就呼呼的妖风阵阵。对，你说睡着感觉不是天兵天将要来抓我了，就是诸葛亮要来取我了。而且据说不光是山东，北京也是，就房子上吹得呼呼乱响。说这么大的西北风怎么来？这是怕呀，喝不到吗？你说年也过了，春也立了，棉袄都放起来了，这倒春寒整的比冬天还冷了。特别爱青岛哈，一有风吧，它那种冷就有攻击性，哎，就是薅你头发、毛你眼，夹着刀片削你脸。就所以哈，就是春天来青岛旅游的，一定得看好大风预警，真是一晚上就锣鼓带轰鸣。凌晨你刚刚要睡着，突然还能再给你冻醒。而且哈，你得带着加成看天气，温度看着零下7，可是你再加上这个大风力，这哪是青岛，什么格陵兰岛、阿拉斯加都得一边去，直接就能划到极圈里。哎呦我的妈！